今天早上烧了一点热汤，喝点，等一会儿出发就进入内蒙古了。今天可能还要翻前面的那个山，因为昨天过来的时候没翻过去嘛。这个刮大风，而且到山顶以后不一定能找到露营地，我就在这个河道里过了一夜。现在这个点儿温度是全天最高的时候，做点东西吃。这还有豆沙饼，我又把昨天剩的面汤加了点水，还有盐味嘛，最好这样还是能下饭的，是不是？昨天晚上幸亏找到了这么一个小沟，在沟里面露营。要是在那个坡上面的话，昨天晚上就吹干了。昨天晚上刮冷空气，刮了大半夜吧，将近。今天天都吹晴了。去爬山了。昨天晚上没翻过去的山，今天一定要把它又翻过去。全都是泥巴，昨天推到那个沟里去，全是泥。全部粘到车轱辘上来了，清一下，别堵住了。时间长了不清的话，泥巴太大，这两边的话容易塞。这么多羊呀！哇！骑行！哇！这羊好肥！妹儿！诶！你好！耍的？骑自行车呀！溜呢？对。再见。今天还是掉到这个山沟里来了，又爬不出去了。刚才导航了一下，想出去这个山窝窝的话，要走10公里。哇，全都是山路，热得很。出汗。经过我不懈的努力，那个村子现在在我的脚下了，已经，我已经上山顶了。哇，这是一个林区。以前的时候，这边都属于是原始森林，但是后来被采伐干净了，现在又还林。这些树种了应该也没有多少年。最幸福的时候，就是到了山顶，有这么几分钟的下坡路。完犊子了，车太扎了，我真是服了。停路边，停路边，修车，修车。哎呀，没气了，直接。不知道扎的大不大。
应该是被那种木刺扎了，就怕扎，没想到还是扎了。搞好了，又浪费了好一会儿时间。路把我转迷糊了。刚才我以为是走这边呢，这个坡得有60度，吓我一嘚瑟。应该是走他们院前啊，要不是走这条路的话，那等会还要返回来，要不然就是翻这个山顶。先走走看看吧，这导航我也真瞅着直迷糊。对了，没错，就是这边。我还以为走错了呢。今天这个路小的不能再小了，直接干人家村里来了。这不是乡道呀，这村道。走了一天，看见远处的那个围栏了吗？要翻过去那个山顶。加油吧，奥利给！这是什么路呀？怎么给我搞成土路了？我真是服了。走这条路让我想起来了，在甘南的时候，哎呀，那时候下着雨，翻山呀，我走到半山腰子，我又返回去呀，没路。这幸好没下雪，这要下雪我骑不上去，推都推不上去。这个坡太陡了，最少得有60，还要往上。没有雪，慢慢推吧。推过去这个山就进入内蒙了，应该最后一个弯了，加油！这个山竟然一眼望不见头，从山脚下爬上来了，推了将近1个多小时，哇，要命！可能是走下面这个路过去，也不知道有没有路。哦，有路，我看见公路了，远处这里，那是一个省道。可能要从这个拐弯处下去吧，这里就是山顶了。全都是土路，这边的这个地面还都有雪，冰雪。因为走的人比较少嘛，所以说这个雪都没化。今天折腾了一天，终于来到了这个省道。现在已经是下午的4点钟了，马上。哇！现在是零下4度，这里是内蒙古赤峰市敖汉旗，这里的温度就比辽宁冷不少呀。今天晚上最低温度零下19度，现在已经开始降温了。这里是新会镇。马上就零下8度，6点钟就达到零下10度了，10度以下了，7点钟就14度，你温度降得太快了。今天晚上确实冷，现在我都明显能感觉得到，太阳一下山特冷。明天18度，后天22度。
今天差点把我折腾坏了，真是翻山越岭。哇，去前面镇子买点补给，今天不多了，就在这个镇子。太冷了，哇，我感觉走小路走怕了，真能折腾呀！今天，这是省道210，不行的话，明天就沿着省道走吧。要沿着省道走的话，就要去敖汉旗了。这个坡下面有一个村子，叫做新地村，这里有医院，还有学校，也是一个小乡，叫做新地乡。今天晚上就去下面的乡里吧，看看能不能买点东西吃点饭。冻得我都伸不出来手了，哇！不知道这条路能下去不啊？那下不去那就坏了。导航的话是让我绕呀，差不多还要2公里才能绕到下面。我直接抄了个小道，今天一直在抄小路。这个乡有点太小呀，我怎么没见吃饭的？哇！先找个搭帐篷的地方，先把帐篷搭起来吧。这里是人家的晾庄稼的一个场。我转了一圈，乡里就一家酒店，不知道是吃饭的还是不吃饭的，应该就那家。然后超市的话有几家，对过是学校。然后找了好一阵也没找着合适的露营地。今天的话就在这里吧，这里地平。帐篷搭好了，我去看看是吃点饭还是买点菜回来。在这个位置做饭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冷，因为做饭在这里没有风。今天这位置是一点风都没有啊，像昨天晚上那个有风还不得劲做，但这个位置不一样。我顺便去接点水回来，接点水看看超市里有啥，去买点东西吧。这都是汤圆啊，还有酸奶吧。哦，有水饺。他这边的这个水饺都是这种。老板，你们那个水饺多少钱？哪个？2斤15块钱。15块钱。15块钱2斤。哦，看一下，我拿一包。2斤15块钱呀？有比这个小一点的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就这种2斤的。接了点水，拿一包水饺，买了点橘子。今天晚上回去煮饺子吃。这小温度擦擦的往下掉，我感觉都可以进帐篷做饭了。白天还是要早点露营，天黑之前露营，然后把饭做好。这晚上做饭太冷了。打火器坏了，真是服了。昨天晚上就打不着了，
都得用打火机。哇、我吓我一跳。倒点水，这个水本身就是开的哈，热水，我接的。倒点水，锅刷一下吧，涮一下。天气太冷，高原气罐也结冰了，不上火呀。烤一下，这是猪肉大葱的，直接下吧。2斤，全部被我搞到锅里了，满满一锅。得盖上盖子哈，不用压了，让它开锅就行。不行，将近零下10度了，待不住，我得把桌子搬到帐篷里面了，太冷了。开锅了，好了，吃饭，哇，满满一锅，真香呀，这个味儿，哇，这筷子直接结冰了，泡一下就好了。尝一下味道怎么样啊？下了满满一锅，这不是煮熟的，这蒸熟的。冻得流鼻涕。今天晚上是最近1个星期以来最冷的一天了，已经开始降温了。正好我又进入内蒙古，这边的温度很低。我现在的位置距离敖汉齐还有25公里，其实很近。吃点热乎的，真舒服。水饺今天还是没吃了呀，剩了半锅，明天早上起来热一热吃吧。我也不出去了，这个帐篷上全是霜，一层冰晶，帐篷我都不想碰了，直接休息了。我得把羽绒服脱了，晚上睡觉穿着羽绒服不得劲儿，但是今天晚上要把羽绒内胆穿上，穿这个睡觉得劲儿。因为今天晚上最低温度接近零下20度了，怕最冷的那几个小时扛不住。平时的话，我都是脱掉羽绒服，然后就直接穿个保暖进睡袋。今天晚上不行，顶不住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每天都会穿着羽绒内胆睡觉，保暖嘛，主要是羽绒内胆裤子就不穿了哈，穿个褂子就行了。等哪天要冻着腿，要是该加裤子了，那我估计得零下20度，杠杠的那种超冷了。我估计等不了几天了，过几天就差不多了。
用我的羽绒服把户外电源扇起来，盖着，要不然充电的话不保温，充电耗电特别快。这样盖起来就会好一些，把需要充的东西全部盖到这个羽绒服下面，也给它盖个被子。这裤子还能当枕头。晚安，各位。